眼角落的祭品，他并没有选择放回去，而是直接放在面前。其实阿飘已经给了阿伟机会，但他没有好好珍惜。突然，灯光开始不断闪烁，阿伟感觉到旁边似乎有什么鬼东西，他悄悄斜眼一看，一双性感的绿丝袜美腿就站在身边。阿伟这时才意识到见鬼了，斗大的汗珠不禁自动滑落，在一个眨眼的功夫，原本摆在桌上的玩偶居然诡异的消失了。阿伟哪见过这种场面，吓得拔腿就跑，好不容易跑到马路上，正想打个车回家，却发现钱包还在桌子上，没办法，只能硬着头皮返回片场去拿。结果一个不小心，又把片场的道具玩偶给带走球了。阿伟迅速往回跑，在阴森的通道撞见龙婆。哎呀，睇你啊，走到一仆一碌咁，我再講多次啦，唔好帶呢度啲嘢返屋企啊！阿伟并没有理会，一口气就跑回了家里。然而他把玩偶带回家已经触犯了大忌，片场的阿飘也跟到了家里。果不其然，他和姐姐发现外甥在自言自语。阿伟想要回玩偶，可外甥却说这是妹妹的，姐弟俩